都注意点脚底下啊。小王，去那边看看，有没有作案工具，再查查啊。好的，报告。进来了。到那边录一下。是。这儿呢，在查子集。球队，球队。是这样的，昨天下过暴雨，现场没留下太多线索。被害人脖颈处有裂痕，面部遭到人为损坏，手掌上还有一个圆形的划痕。不过现场没找到作案工具，具体死因只等尸检报告。准备做卢米诺实验。看我干嘛呀？准备呀！球队，这次的报案人是狗。根据骨龄，被害人应该是一名年龄在30岁左右的女性。通过盆骨情况判断，有过生产经历，死亡时间应该是4天前，也就是8月25号的晚上。法医检查过她的口腔，来给大家看一下啊。发现她的左排上第2磨牙期近期更换过烤瓷牙。大家尽快确认被害人身份，好吧？好，是干活。赵锦，做好以后把唐叔送回去。哎，邱兵，老钢厂我熟，不过这事儿咱们得一起查。不行，为什么？球队找你半天了，规定。你，小三，过来，我真的很熟。快点，真是规定。那个帮着佟大叔一起做笔录啊，然后给佟大叔送回去。我走了啊。来，你先让开。不好意思，不好意思。包老师，包老师，佟大叔口供我录完了，知道了。你有没有把他列为嫌疑人啊？佟大叔，不可能。他跟咱们刑警队好像……拿过去翻翻。这
这起案子715奸杀案的被害者叫童瑶，这是球队来刑警大队接的第一个命案。当年这个案子也发生在老钢厂，童瑶被发现的时候，火警处也有备案，法医给的结果是死亡原因机械性窒息。啊，这是10年前在案发现场找到的唯一线索。清班里检测出了人类免疫缺陷病毒。我记得当时球队比对了全城的血液病患者，但是一无所获。这10年里，他一直在查，可案件毫无进展。打我进警队那天起，只要有相似的案件，他都得把童瑶的案子再翻出来。童大叔就是童瑶的父亲。根据法医解剖的结果显示呢，这次被害人的死因并不是因为窒息，而是因为被害人头部遭到了钝器的多次重击，导致脑干弥漫性轴索损伤，从而死亡。球队，我研究过童瑶的案中啊，我觉得这2个被害人脖子上造成的伤痕所使用的工具并不一样。再加上10年前发现童瑶尸体的时候，面部并没有遭到人为损坏，而且这起被害人也没有被性侵过的迹象，我觉得不太像同一个人做的。但是这2起案件都发生在老钢厂，也有一些相似性。即使不是同一个凶手，他们之间也可能会存在关联。你这是主观性判断，我这叫客观性分析。你说凶手之间存在关联，证据呢？10年。如果凶手是同一个人的话，他为什么要等了10年才作案？瞧见了吗？你得拿证据说话，别误导大家的调查方向。球队，我觉得实在不行的话，咱们先从被害人的身份开始查吧。我去趟老钢厂，晚上没准能查到白天找不到的证据。大家再检查检查啊，看看有没有什么遗漏的。好。先来了，去不去现场？包老师啊，球队好像对这路很熟啊。当然了，这么多年，这儿都不知道走了多少遍了。那这大晚上的能查到什么线索啊？根据尸检，被害人脚底有多处玻璃造成伤口划痕。那白天不是做农民测试了吗？这晚上可能有线索。
周队，要不要通知技术科？这个有可能是作案工具。球队，血液痕迹到这里就没有了。哎，方老师，球队到底在找什么呀？起点。关小守队。把手举起来，举起来！童大叔。 狗白天总在那转悠，我就琢磨着晚上来瞅瞅。喂，什么？另一个被害人？童大叔，你就别添乱了。老于氏的门呢，从外面锁着。大刘他们晚上搜查时候觉得可疑，就把锁给撬了。被害人尸体就躺在老于氏的楼梯上。你过来一下。哎，来了。球队，技术科那边说能进去了。球队，我们在附近呢发现了新的线索。第二被害人脖子上也有勒痕，死亡时间根据法医判断就在昨天。童大叔。 你不是让带回分局了吗？这里以前是钢厂的男浴室，1楼更衣室，2楼是零件。分局长，我去2楼。嗯。 队长，哎，队长，包老师，这事儿是不是跟童大叔有关系啊？怎么把他带分局去了？球队太了解童大叔的性子了，这案子出了新的被害人，童大叔能不查吗？还是看着点吧。
就在外面，嘘。根据现场留下的2组脚印，你的步伐很慢，并没有追赶受害人，因为你事先反锁了出口。这里是你为他准备的笼子。你在折磨他，可你却在享受这个过程。你到底是谁？包老师，他是第一个。白天发现的第一被害人死于4天前，第二被害人的死亡时间呢是昨天。现场发现的石块，通过对上面残余血迹的检验，可以确定是造成第一被害人死亡的凶器。而杀害第2名被害人所用的工具是铁锹。第2被害人死前曾被铁锹多次重击面部，凶手这一次提前准备了作案工具。根据铁锹重击被害人面部的次数，证明他开始享受杀人的过程。我们找到的第2被害人是凶手改变杀人手法后的第1个猎物。这样吧，大家辛苦一点，抓紧时间查清2个被害人的身份。搜查队继续搜索，干活吧。好。球队还有什么吩咐呀？尸检报告，我现在就去拿。血迹。韩楠，球队，你看啊，凶手在第2案发现场留下了脚印，说明他不怕被发现。那么为什么他要清理掉楼道里的血迹呢？所以我觉得凶手可能对清理血迹有一定的偏执。证据。这只是我对犯人的画像。理由。等等，包老师说过，凶手在杀害童瑶时留下了证据，证明凶手患有血液疾病。如果是同一名凶手在间隔10年后再次作案，那么凶手对血液的偏执便有了心理画像上的依据。那么这几起案件，凶手很有可能是同一个人，所以我觉得很有可能是熟人作案。你说的这些都只不过是猜测，不能证明这2起案件同10年前的童谣案有关。如果跟童谣案并案调查，或许能找到新的嫌疑人。跟我来。进来吧。
我也想这两起案子跟10年前的案子有关。但是我们查案靠的不是猜测，而是证据。我问过童瑶所有认识的和可能认识的人，我做过所有你做过的和没做过的猜测，但猜测找不到嫌疑人，证据可以。球队，报告出来了。废楼里提取到的鞋码是42码的，大门上的铜锁没有检测到指纹，不过我们在第二被害人的身体里检测到了乙醚的残留，还有，技术科对2楼更衣间被烧毁的物品进行了小部分还原。除了女性的物品之外，还有一个被烧毁的标签。技术科在标签上提取到了2组残留的血液痕迹，正在同数据库进行比对。经过检验，这个标签被烧毁的时间不会少于10年。还有，捆绑被害人手腕、脚腕的作案工具已经查明，是19毫米的速钢带，跟10年前造成童瑶脖颈处勒痕的工具相同。或许这2起案子真的跟童瑶案有关。2名被害人的身份还在查。要快！周队，让宋四盯着童大叔，一会儿去趟童大叔家。你咋不说？宋警官，到。那个，你就待在屋里把报告写了吧，啊。还有，童大叔不是还在审讯室呢吗？拿着我的饭卡去食堂给他打点饭，要1份糖醋里脊，1份饭。如果他问的话，你就说球队给他买的啊，跟他说一声，搞一会儿我给他带过去。知道了。拿着。咱们过来找什么？ 10年前可能被我忽略的线索。妈说吃点东西吧。 糖醋里脊，包森告诉你的。球队，包森每次给我打饭，也这么说。球兵什么样子，我会不清楚。不吃。 球队一直都在查童瑶的案子，有时候家都不回，就住在这里。没有抓到人，说这些有什么用？
周队，找到了。走。身份都确认了，第一被害人叫赵杰，市医院的护士，女儿刚满1岁。据他同事了解，平常很少打出租车，很节俭，但是经常会坐载客用的摩的。另一个呢？第二被害人武翩翩，返校大学生，案发当天刚刚从老家返回到槟城，已经问过他家属了。他妈妈说，当天被害人抱怨过槟城下雨，不太好打车，所以初步可以断定，2个被害人应该都是乘坐交通工具时遇害。但是有一点，赵杰是感染科的护士。你不是要帮忙吗？现在机会来了。槟城摩的9队13路，鱼龙混杂。说吧，需要我做什么？师傅，跟你们聊点事儿啊，好吧？好。你好，看一下，这就是我们公司的人员名单。谢谢。资料都在这儿了。好，谢谢。这是我们医院的资料。我现在在这个骊山路这边。已经没有车了，我等了半天，1辆车都没有。哎，你等一下啊！美女啊，这么晚了没车了，我送你吧。那和谐广场你去吗？20，上来吧。好。走吧。对，我现在往你那边赶。对啊，那你一会儿想吃什么？好，拜。哪条路啊？不是咱们团的，黑灯蛇烟12条开黑车的。通知几个队长，我带3队先过去。好。喂，我这边找到一个嫌疑人。兄弟，有嫌疑人了。刚接到佟大叔电话，案发当天有一个在汽车站徘徊的黑车司机有感染人类免疫缺陷病毒，佟大叔他们已经在追了，快！
们接着追啊！好，这边这几个跟着我来，咱们抄近路，走。好，走。不能停！你把车门给我打开！不能开！我现在停车，他们就会拦下我。把车打了！不打！下来！住手！住手！车我帮你送修理厂了，钱我也已经付过了。卖了吧，我有病的事情，知道的人不多。滨城摩的9队13路，黑灯蛇运12条，上百号人，全都知道了。这地儿我是没法混了。唉，没事儿。换个地儿继续活呗，走了。我送送你。走了。哎，对了，杀人那孙子你们要是逮着了，记得告诉我一声，因为他我饭碗都丢了。一定跟您说。走了。幸亏人家没告，不然佟大叔他们都得治安拘留。谁说不是呢？你说帮忙查案，也不至于打了。真不如咱们自己问了。这摩的9队13路还不够添乱的。这案子到现在还没定，你说怎么回事？我觉得球队调查方向是不是有问题？会不会这2起案子不是同一个凶手啊？不能吧？这不到现在一个都没找到啊！那你看这2个案子的线索，我觉得吧，就是调查的方向有问题，肯定有问题。干嘛呢？案子不用查了，啊？没有嫌疑人就去调监控录像，再不行去汽车站和医院问问工作人员。该干嘛干嘛，干活去。
能问的尽管说，我们积极配合。25号和31号的晚上，你在车站接过人吗？接过一20多岁小伙子，上来就问我冰城有什么好一点的洗浴，说白了就是想玩点。31号晚上呢？31号接了一40多岁女的。记得这么清楚？配合机关也不一回两回了，公安机关，我们这是司机职业道德。哎，宋警官，介绍一下，这是林楠，我们夜班司机。夜班？对，夜班司机。林楠是吧？25号和31号的晚上你在哪？宋警官，你过来一下。他女儿前一阵去世了，一直没上班，今儿刚上班。出兵！那个时候啊，我在部队当兵，瑶瑶的妈妈一个人带着她。后来，老婆去世了。我就去开了货车，很少有时间陪伴他。但是这孩子啊，天生非常懂事儿，根本不需要你对他有太多的担心。慢慢的，孩子长大了，跟其他女孩子一样。喜欢打扮，可他从来不在乎自己穿什么牌子的衣服。他的衣服啊，都是从小店儿和服装城里淘来的。放暑假的时候，他还会去打工，挣生活费。我是童瑶的父亲，无论我做什么，都是一个父亲应该做的。跟你不一样，瑶瑶活着的时候，你连面都没见过，可是你做的并不比我这个做父亲的做的少啊。有句话呀，说起来腻味，可我还要说。邱兵，谢谢你为瑶瑶做的一切，谢谢你啊。小孙啊，帮我查点事儿。嫌疑人有可能是上了年纪的男性出租车司机，单身独居。知道了。这样的中年男人平时老实不了，你
你去找几名女司机了解一下情况啊。我先做一下摸排。谁呀？我。有人吗？我是正本飞军刑警大队的，你昨天见过？有人吗？到底遗漏了什么？在童瑶的案发现场发现了经斑，可是这两个人没有被性侵的痕迹。技术科对经斑进行了检测，发现嫌疑人是 HIV 病毒的携带者，凶手对血液极其敏感。被害人赵杰是医院感染科的护士。排查市立医院所有男性血病患者的名单，一定会有所发现。可你什么都没找到，为什么？为什么这10年间，凶手又再次作案？为什么这两个新的被害者没有被性侵的痕迹？为什么这10年，我没有找到这个人的任何线索？可能，凶手已经离开平城了。如果他离开了，那这个人又是谁？当时的凶手不止一个。25号和31号的晚上，你在车站接过人吗？接过，31号接了一40多岁女的。记得这么清楚？配合机关也不一回两回了。嫌疑人有可能是上了年纪的男性出租车司机，单身独居。
有人吗？我是正本分局刑警大队的，你昨天见过？有人吗？包子，啊，帮我看看。当年童谣案发时，凶手可能不是一个，而是2个。强奸童谣的是一名携带人类免疫缺陷病毒的男性患者，外地人。周队，你的意思是说，另一名凶手虽然也对血液敏感，但不代表他就是病人，他很有可能同病人一起生活，对吧？我这边查过了啊，10年内变更过职业成为出租车司机的人员名单，2名被害人没有被性侵过的痕迹，凶手呢有可能不是男性，而是女性。基于这一点呢，我们重新排查了几名嫌疑人员的口供，其中一名男性司机金海的出租车曾在28号晚出现在汽车站的附近，可金海本人呢，在这一段时间里却出现在洗浴中心的监控镜头里。代替金海出车的夜班司机正是林楠。球队重新核查了医院的家属名单，我这里有一个病历，我发给大家看一下，好吧？球队，这个女孩子叫林欣欣，半个月前在感染科去世，当时照顾她的就是赵姐。我们已经将林欣欣的血液样本与童谣案现场发现的精斑 DNA 进行过对比，结果是吻合的。还有，经过现场调查，林欣欣的母亲林楠也是一名出租车司机。10年前，她跟她的老公吕白在服装城做了一个服装店，而且当时他们居住的地方就在老钢厂附近。不过现在吕白下落不明。他的衣服啊，都是从小店儿和服装城里淘来的。吕白没有在冰城市接受过身体检查，我们是在吕白老家的数据库里找到了他的血液检查报告。根据林欣欣的出生日期分析，童谣遇害时，林楠应该已经有了5个月的身孕。之前我们在老浴场找到的服装标签上面的2组血迹已经证实，一组属于童谣，另一组同林欣欣和当年案发现场的精斑 DNA 比对吻合。现在可以初步还原当时的案发现场。吕白经营服装店时认识了童谣。根据在被害人武翩翩案发现场发现那个10年前的衣服标签，我们可以肯定，吕白是以让童谣去库房试衣服的方式，将童谣诱骗到了库房，然后实施了强奸，不想却被自己怀孕的妻子林楠发现。
吕白现在可能已经遇害，因为林楠是不会允许自己的女儿还没出生，就有一个强奸犯的父亲。球队，我觉得可以收网了。发布通缉令，全城搜捕林楠。去叫救护车。好。血迹，小子有危险，快走！啊！各单位注意！各单位注意！现在寻找一辆车号为 AR2317的出租车，出租车司机为女性，车上有人质。我再说一遍，车上有人质。也通知一下童大叔，让他发动人帮着找。经过现场调查，林欣欣的母亲林楠也是一名出租车司机。10年前，她跟她的老公吕白在服装城做了一个服装店。掉头去老城区的服装厂。通知兄弟们。好。
别动！不许动！别动！我女儿很乖的，她什么都没做错。欣欣，今天作业做完了吗？拿走吧。以前没事的时候啊，你总往我这儿跑，咱俩唠多久都唠不够。哎呀，这是有几年没在一起吃饭了。3年了。对，3年。市公安部门近期侦破了一起恶性连环杀人案，警方围绕现场进行勘查，结合调查情况，对作案过程及案犯特征进行了准确刻画和现场重建，最终抓获犯人林某。根据公安部门调查，竟然发现林某与一桩10年前未能破获的悬案有关。在确凿的证据面前，林某交代了案发的全部经过，现林某已被警方移送检察机关，不日起将被提起公诉。